欢迎回家，梁队长。钥匙落在部队了，拿着。这是什么？给我抱抱。嗯、你还买了流沙包？对啊，我想吃，就顺便买了一份。你可算回来了，我好想你。每一天上 哥，你这应该多笑笑，你笑起来的样子还怪好看的。肤浅，收拾好了出来吃饭啊！ 确实挺好看的。还要多久？能炒菜了吗？炒吧，炒吧，马上就好了。 我给你准备了一瓶药，睡不着的时候可以吃一粒，千万不能多吃。嗯、是要三分毒？怎么了？这药有点怪、啊。 就好了。这些菜都是你做的？啊？不是田螺姑娘。啊！这个笑话好冷。我喜欢烹饪。为什么？胃的上面是心，喂饱了肚子，心才会暖啊。有科学依据吗？请相信一个心外科医生的专业判断。得得得得得，专业判断。你先去喝汤吧。 果然是直男。啊？啊？没什么。这次回来待几天？没问过队。你的战友都回来了吧？都回来了。那就好。我还以为你们医生把生死看得很淡呢。 别人我不知道怎么样，我好像始终没有看淡的天赋。之前在产科轮转的时候，有一位高龄产妇，孩子一直都生不下来。她拽着我的手说：“医生，我太痛了，我不想我生了。”两分钟之后。 她因为羊水栓塞去世了，她的丈夫抱着他们刚刚出生的女儿嚎啕大哭。我从来都不知道，男人可以流下那么多的眼泪。那是第一次，我亲眼目睹病人的死亡，我到现在都不能忘记他躺在手术台上的样子。 我总感觉有一只手在牢牢的拽着我，无论多难，他都让我用力往前跑。 之前我在云南驻训，家里打电话过来，说奶奶病危了。我当时跟部队请假跑回家去。我进门的时候，奶奶已经说不出话了，但是她看见我还是很激动，一直在哭。我应该永远体会不到她那种感受吧。当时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 我也不知道我能做什么。我坐在床边，拉着她的手，给她唱了首歌。所以奶奶最后是在我的歌声中走的。后来手掌里的温度一点点流逝，到最后变得冰冷。但那一刻我很平静。 是的，平静我们为什么突然聊起这个话题了？你提的。不过，聊这个话题也没什么的。军人和医生，本来就是两个距离死亡很近的职业。我们懂得了死亡，也许会更加珍惜眼下吧。 在活着的时候，不会错过更多的美好，对吧？你很怕错过啊？喝点不？吃中餐，喝这吧。我喜欢。 今天难得休息，我们可以小酌一下。一小口。嗯、波本威士忌，马修最爱的酒。谁？Lawrence Block 笔下的大侦探。 好,好，哦。高三那年，我们学校来了一个转校生，他是我的新同桌。在他的影响下，我也开始看侦探小说。他说，他将来一定要当侦探小说家。可是后来。 迫于生活现实的压力，他没有办法实现自己的理想。他说，他要报考国防生，去特种部队建功立业。那时候，不管他说什么、做什么，我都觉得是对的，是好的。直到后来有一天，他在我们学校消失了，我怎么都找不到他，我也不知道去哪儿找他。 我只能一本一本的读他之前送给我的侦探小说，读完了就去书店再买。我甚至希望有一天可以在某一本侦探小说的封面上看见他的名字卓然。他现在既没写小说，也没当军人，而是开了一家 3D 打印公司。 自己做了老板。我的生命里，保留了一个属于他的习惯。可是那年十八岁，属于我们的高三，已经永远的过去了。你呢，梁木泽？有没有某个人的习惯，也顽强的长在了你的身上？没有。那你的人生，未免也太无趣了吧？ 所以你是因为他的志向，才对穿军装那么有好感，是吗？什么意思？那天在医院，你对他说，在很长一段时间，你都不能听“特种兵”这三个字，更别说谈恋爱了。你偷听我们说话？没有偷听，我和杜成宇。 一点点，但是足够主动你了。 晚上没睡吧？你看呢？我看着你气色不错。我看你眼神不错。哈，还真是一点都不谦虚啊，卤蛋。什么？夸你的头型好看了。多谢夸奖。你在找什么？占星术杀人魔法之谜。你还看啊？我上回不都把结局告诉你了吗？ 读你千遍不厌倦，读你的感觉像春天。你在说什么？说书，你以为呢？ 在这儿了，怎么不见了呢？一会儿有安排吗？没什么安排呀、啊，上午休息，晚点去医院。那一会儿陪我去逛家具店吧，我想换点家具，你给我参谋参谋。好啊。 心乱跳，被幸福围绕，停住这一秒，总是会想把你拥入怀抱。虽然有时也会吵，虽然有时会大闹，聊天聊整个通宵，甜蜜的刚好。晚餐喜欢同一道，甜蜜的刚好，谁也猜不到。 我们最初的争吵那天在思考发现爱情的奇妙再说相遇不算太老套幸福的刚好相处算不上无聊幸福的刚好谁也猜不到你会微笑的睫毛那天在思考注定你我终究会 带上样本去了。喵喵，来试试新沙发。喵。试试试试哎，嘿，这么不给面子。天空在微笑，突然心乱跳，内心抚围绕，停住这一秒。总是会想把你拥入怀抱。虽然有时。本宫好像失宠了。嗯嗯

现在思考注定你我终究会遇到。哎。干什么想吃啊。 等你有良心啊！说什么？没什么。哎！这水果给你吃了吗？我就是想到第一次在店里，我们两个一起吃流沙包，我当时特别想把里面的流沙挤在你的脸上。 <laughs> 我怎么没想到呢？给我，来！哎，要不死你们是不是人？不能动，你回去！啊，快给我！<laughs> 记忆删除，我去换衣服，你收拾一下。对了，猫屎也铲一下。凭什么？行行行行行，我铲。谢谢啊。客气。那本书，如果你实在想看的话，我上网再帮你买一本就是了。不用，回去再找找看看。 你跟那个米谷最近有见过面吗？最近，康红回来见过一次。哦，怎么了？你找他有事儿？没有，我就问问。张老师让你帮他打听消息的吧？没有。切，张老师他对米谷的那点心思不要太明显啊、哦！我只是没有想到，你居然也会干出这么婆婆妈妈的事情。 人设再次崩塌，梁队长，走了。